觉得。就只可以这么一次，对不对？香菜我帮你加，蒜你要不要？好，你要不要加这种？对，买一种。辣没有？那是对啊，太辣了。自己是很爱吃的，加下去味道不一样。哎，蒜你有没有煮？有啊。再给我们再过来一点，谢谢。等我画面剪出来，可能要剪1个月。然后自己下。Go OK 80黑胡椒，忘记跟你讲。Thank you。Thank you。刚刚有一茶包香肠哦，可以点哦。来，1 2 你好，总统320。辣吧？不要在意它的环境。你外带什么？
大概，你可能可以知道，你可以知道它饭大概30-70%。可以做拉哦，大公民。因为我们现在还要买肉。早说什么几百年前？谢谢。好嘞。好嘞。漂亮，请靠车。他们要大概开牛奶而已。好热。不好意思，让你们久等了，不要一口一颗哦，拜拜，谢谢。你好啊，一样装一起喽。好，50放盒子就可以了，绿色的，谢谢你。要塑胶袋要记得拿哈。我怕不小心撞到他的手机了，对不起。他离我好近哦，我好紧张啊！可是太近了，我好怕。我不要讲英文啊，小心哦。
观光客嘛，没关系啦。帮您久等了，谢谢。嗨，你好。